莹拿了一杯水到床上玩，把席子弄湿了。奶奶拿到厕所洗干净。莹一大早就开始玩手机选儿歌听了。贝贝好无聊啊，喂饱了小猫咪就出来找莹玩了。莹走到哪它就跟到哪。我在家的时候，贝贝也总喜欢这样，但是脚会痒。莹也不喜欢贝贝卷着她的脚，所以走来走去避开它。奶奶洗好席子了，在1楼这个位置晒了。莹跟着奶奶，很怕奶奶自己出去不带上她。莹情绪有点莫名的烦躁，走来走去的，因为奶奶不带她出去玩。贝贝又过去挨着她的脚了，真的好喜欢挨着莹。莹觉得不舒服，受不了了，换了个位置去那边站。贝贝又跟过来了，哈哈，真的有点搞笑。如果是这样卷着奶奶的脚，奶奶直接把贝贝关柴房。莹跑得好快啊，贝贝头转的都晕了。实在太无聊了，又坐不了1分钟，总是走来走去，时不时还抓狂的跳起来。然后走进房子去找奶奶了。奶奶提着桶去喂鸡鸭了，莹跟着。这只鸡可能是生病了，然后奶奶拎进屋里找药喂给它吃。然后这只鸡有点呆呆地站在原地不动了。莹看见墙上有袋猪肉要去拿，奶奶拿下来了洗菜板，然后切猪肉了。莹走过去看一眼，贝贝也跟着过去。无聊地走过来，一直拍着墙壁。看见奶奶切好了瘦肉，就想去拿，奶奶不给莹拿，剩下的要拿去放冰箱。然后奶奶洗锅煮早餐给莹吃了，贝贝也一直跟着莹。9点钟下起了大雨，莹玩手机玩腻了，要拉着奶奶出门玩了。奶奶故意推莹出来，然后关门，让莹感到害怕。9点半，奶奶坐客厅吹风扇，雨停了，莹出来院子玩了。太无聊了，然后就在那里摸黑墙壁了，低头一直看了，不管它了，不闹就可以了。